你是真把自己当食肉动物了？鸭脖子，你看看啊，鸭脖子给你肉吃，是不是？又是鸡又是鸭，你明天是不是想吃我？水给我伸过去，把嘴给我闭上，有点认错的态度行不行？麦当劳也吃了，肯德基也吃了，鸭脖子也吃了，闭上。孩子瓶子好使，我现在已经给你灌成这样了，不拿瓶子。哎呦我去！嘴给我闭上。现在不认错了，不打绝对不认错了。多多，你是不是吃了雄心豹子胆了？啊？你今天，你敢咬我的脚？你是不是想咬我的脚？刚才？啊？你是不是想咬我的脚？你说实话，你长这么大，你6岁了，你怎么从来没有咬过任何东西？你今天为什么想要咬我的脚？我罚你，你没意见吗？多多，别动，想咬脚吗？咬不咬了？这么凌乱，好丑哦！多多，你怎么这么乱了？没有以前好看了你，你一点都不可爱了。要抱抱吧，抱一抱。啊！我不要，还是我的味。太会投机了吧？那个屎跟螺蛳粉的味儿，我是闻不出来，但是我不瞎呀！啊，在那求我原谅了，我一原谅他，他马上就进来。行了，过来吧，多多。过来吧，原谅你了，原谅你了，过来吧。不确定。进来了，过来吧。这小狗是这么可爱，谁能不原谅你啊？这谁受得了啊？然后我现在啊，我现在我就假装我生气了，我再让它出去。我生气了啊，滚！出不去了。多多。我刚说完我饿了，你就在厨房门口给我来了一坨硬硬的屎。你，多多，你确实是个好孩子，你也挺孝顺的。但是这玩意儿爸爸真的吃不下去啊。那什么，多多，爸爸真不吃了。不是爸爸不爱你，是爸爸挑食。多多，只是过一个年而已，你至于这么夸张吗？你是不是没过过年呢？你看看你现在，我的腿都麻了，这啥呀？这是？原先我与我生气，别减肥吧，好吧？他敢和我对一桌里。凌晨4点，你为什么不睡觉啊？你是不是饿了？多多，你是不是饿了？这么胖就别吃了。你可以闻闻我的夜宵可以吗？多多，你这哈喇子怎么流出来了？啊？没有牙了是不是？挡不住你的口水了？哎呀，这哈喇，整着恶心劲儿。我真是无语，我刚训他2句，他就把脚抬起来了。你是不是在那装病呢？你过来，你过来，过来。哎呦，哎呦。你真的假的呀，多多？多多，你刚才是这只，我不可能记错，刚才明明就是那只，现在把这只抬起来，你到底哪只疼？你想想，有这只疼。给你的狗生建议，多多，别跟蜜蜂玩，千万别去找蜜蜂的麻烦，你们不是一类人。你看你的脸，听见了吗？你说为什么每次让你减肥，你都这个眼神盯着我？上次我抱你去坐公交，人家给我让座，我说我大小伙的，你给我让什么座？人家说你狗不怀孕了吗？你看你的肚子，人家当你是孕妇呢。你怎么说，我们也是部队里出的军犬，你是不是在？哎，多多，你见过这么粘人的小狗吗？不到2秒，你看那小狗头就出来了。我自己躺会儿行吗？又来了，别藏了，看着你了。哎呀，跟兔子似的！我这样睡一觉，你能不能不要来打扰我？我出门透透气。孩子是怎么了？我在这儿呢，他根本就不知道我在这儿。小冰棍男哟，来追我呀，豆豆！以后终于可以放心的出门了。
多多，你咋累成这样了？终于没人偷看我上厕所了。嗯，你怎么又起来了？我今天我飞的。放后面，耳朵放后面，这个也放后面。哎，狗公园，放后面，再放后面，这个也放后面。洗澡，放后面，再放后面，这个放后面。吃饭。又被邻居投诉了，天天投诉我干嘛呀？就说我家里养熊，哪有熊啊？你这咋？这好像是熊啊、哦！哎呀，小玉足这么小，这肚子怎么这么大呢？我说你快生了都有人信。你看这白眼给你翻呢，我的天哪，这耳朵还竖起来了。你是不是生怕别人不知道你是菲尔泰迪啊？吃饭了。哎呀，快点，多多，快点，快点，快点。你瞅啥呀？我瞅你，天天拿屁帮我，你太让我宫寒了啊！不对，是心寒。我为什么喜欢泰迪？敢爱敢恨，有仇必报啊！事情这样的，前两天不是吃排骨吗？我假装给他一块，然后从他嘴里把这块排骨扔进垃圾箱。看多少表情，我就知道好像有点大事不妙。然后接下来的几天，他一直这么盯着我，吓死我了。直到有一天，他去厕所很久，我就不知道他在干嘛。看见我在排的，灰溜溜就跑走。直到我一探究竟，他居然用他的粑粑给我摆了一个阵。多多，你在外面一坨就搞定了，为什么在家里要分九坨拉呀？你是在报复我吗？现在给你两个选择，一罚站五分钟，二把自己便便收拾了。就那水坑你跳进去，你是能长个还是能咋的呀？洗澡去。大家好，我在洗一只北京烤鸭。别甩别甩，哎，这地方本来就小，还一堆东西，水流到处都是。我知道你不太喜欢，难道我还要带你去买一个吗？多多呢？哎，你喜欢这个？我刚才研究半天呢。你看这个宽度尺寸是可以定制的，没有缝隙机会和你掉的毛了。这个大手弟真是 nice 啊！你洗澡那些东西可有地方放了，并且我的东西也能放在这个开放格里。这还有一个后置落水功能，以后洗澡随便你怎么甩。配套的双眼镜不错，以后你能亲眼看见你卸妆后的样子了。你好，这浴室柜我要了。好的，小狗多可爱，这什么情况？大好。家人们，这不就是狗皮膏药吗？不管你是在坐着、躺着、挂着的时候，身上永远都会长出一只多多。我看你还黏不黏我？准备好了，来来。一个急刹，怎么了？你怎么不上来了？我爸怎么变成狗了？还是只丑八哥？在我22岁时。再来个牛魔王，看他有什么反应。你平时不涂防晒的吗？是谁塞满了我的书包？是谁钻进了我的大脑？让我用墨水画了。闭目了，多多，不是跟你开玩笑的吗？这样吧，为了补偿你，我给你整点小狗快乐水行吗？早知道是这样，像梦一场。